哇！快来！看这个，看这个，太漂亮了！奔奔乱跳大鲤鱼啊！昨天刚抓的啊！多过了，听说你上回抓鱼200多斤，这翻了。必须我帮你干活，带我点啊！赔钱地方你怎么不去呢？我哈跟老板商量，100块钱一挂，再放。老板死活不干，告200块钱一挂，或者一讲价300块钱2挂，搞定。咱们7、8月正好赶上我们这大集，咱们上大集给他卖了，看能赚多少钱。咱们今天还是拿X4、X5挂的。好吧，小哥。OK。3天时间到了啊，咱们今天来起鱼。你拿这么大桶，能起多少鱼？这桶能帮我装下？你就看着吧，这桶能不能够用还2句话呢。大美丽，明天陪我上大集卖鱼啊。没问题，我就帮你吆喝。来了，呀，还直拽！哎，来了！大全力！这个大鱼，哎，这个鱼太大了！哎，有，快，好几条呢，2个，这条挺大的，又来一条，哎，来俩。我去了，这个老大了，你看这多大？3道鳞，漂亮吧？这个大全鳞也不小啊。好了，这是什么？鲫鱼啊！这个行，这俩呢？还有个动物精彩，这个全鳞大。我去，太有活力了！哎呦哇！快来！太红了！看这个，看这个，太漂亮了！这个太漂亮了！这个好看啊！我去，又来一条全鳞！我去，看这条嘎鱼！哎呦，我3条、4条，连挂了！哎，看这条嘞！出老铁们大吉大利啊！放生！哎，金蝉发大财，还有你一个，你走吧。总共200来斤啊！看罗锅今天能卖多少钱？奔奔乱跳大鲤鱼啊！昨天刚抓的啊！活蹦乱跳大鲤鱼啊！来看鱼啊！不管啥鱼啊，1斤12，全鳞12，里那个条里带12，随便捞鱼。又钓一个，51块钱，50，还走不溜的40、49，来鱼啊！啊，拿好多少钱啊54，慢走，一开张卖5条啊55，来个，要这条呗？哪？58块5啊，58，看到哪个？看到这个了？51块钱，你就50吧。杀人了，来鱼啊！来买鱼！小点，45，慢点啊！你卖鱼哦？啊，干啥呢我得？搁小西湖挂的。得这个得了，这活蹦乱跳的多好。这个5斤多，大家称。这钱你吧？对，60。来一条活蹦乱跳的，这条行不行？这好，43。哎呦，太漂亮！啊，恭喜发财！老周要买鱼啊？不是，没给我卖了了，我得30-40条。你给我都不行，你不得给我交点押金行啊38，大点，稍微大点。行，49， 53啊，这个就挺好，37，这个一个3斤左右。39。你们着急。哎呀，谢谢，感谢啊！88块8，哎呀，太吉利了这个数。丹东来大哥啊，刚刚给我这买条鱼走，然后又给我买1包糖，嘿，感谢。96，慢点啊！我拿啊40、特别关键鱼。 53、 51、50。30，买大鱼还买小鱼？有没有钱？买小鱼啊？这条行吗？这个行啊，52。不要钱了，拿回给老爷吃吧。好了，拜拜。拿不到啊。那我帮你送吧。卖差不多了啊，剩下这些啊，基本上都有人订了，然后还得给邻居再送2条啊。谁说罗锅煲汤不挣钱？刚刚挣多些今天啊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过个好年，拜拜。